眼睛是不是虚起嘛？不晓得，好像是闭了。完全沉浸在其中。咦，你可以去看个猫咪 SPA，这样子你又享受，然后还可以赚钱，肯定比你现在赚得多。别个宠物主人给我钱是吧？啊，肯定噻。所有那种喜欢被人搂来搂去的，每天就送你这儿来，按半小时这种来收费。人家主人主人不能这样子哦。就是你是专业，你就要去宣传噻。那像你要是说女生揉脸，她自己不能揉嗦，这是一种服务嘛，就专人的服务。为你猫咪心理健康。对啊。看人家猫咪好享受嘛，这段视频就可以来当你广告视频。你看你把这个猫咪揉得好舒服，而且你要告诉他们，这个都不是你的猫咪，这是别个的猫咪。然后发现了。看着还想闹肚肚，把肚子亮出来了。你店名就叫爷爷猫咪是吧？欧巴。小肉嘟嘟。